现在你已经被我榨干了，你没发现吗？你现在上麦来来回回就2句话，觉得还是没榨干嘛？是不是？都在反对你说的话。顾晨风这个人啊，他有这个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去深入的分析他，要学会去打断他，要学会去吼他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怎么又上来了？哎，不是你怎么不是下去了吗？你怎么又申请上麦了？哎呀，不是，怎么又把我拉上来了？不是你申请的，你不是不上来了吗？你怎么又要上来呀？我没说我不上来啊。不是你刚才我啥时候说我不上来了？刚才你自己走的。不是，你刚才不是说让我上麦吗？是你在说啊，我从来没有说我自己不上啊。我没有说让你上麦啊。是你在说，你说这个人的效果已经完全用完了，不会让这个人上来，是你说的啊。我是这么说过，确实没错。那你又申请了吗？你有来，怎么又来了呢？啊，我从来没有说我不申请啊，我说了吗？不是，咱们都是成年人，不要跟小孩一样，行不行？咱们能不能不跟小孩一样？自己说不跟小孩一样啊！你又申请了，你申请肯定是想上麦才申请嘛。啊，对啊，我是想上麦啊，我不否认啊。那你想上麦，那你怎么又想上麦了呢？我本来就想上麦啊，我从来没说我不想上麦啊，是你在那说不想让我上麦，你说以后效果用完了，以后不让他上了，但你单方面表达，我没有回应你啊。那你想我回应你了吗？你上麦想表达什么？一点逻辑都没有。不是你上麦来来回回，现在你已经被我榨干了，你没发现吗？你现在上麦来来回回就2句话，你没逻辑。那你为什么？我的认知比你高。为什么还让我上来呢？回答我，请直接回答问题。那这不是为了爆米吗？那不就行了嘛？那你觉得还是没榨干嘛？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在榨着。自己的行为都在反对你说的话。不是榨干归榨干，还可以再榨。还是没榨干嘛？是不是？你有没有见过那个榨花生油啊？那行，榨花生油，榨完之后，你等一下，你先等一下。我让你先等一下。我上麦要表达观点，给我停。你等一下，让我上麦给我表达观点。停。其实啊，霍晨风这个人啊，他有这个斯德哥尔摩综合症。其实你想跟他说话，你要去深入的分析他，透彻的分析他。而且啊，就是以后上麦的笔友啊，要学会去打断他，要学会去吼他。就为什么你们跟他说话没有办法站在一个平等的沟通，相互尊重、友好交流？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他在单方面的低素质在对你，而你在高素质回应他。但是如果你也学会了打断啊，学会了吼他，那你就可以跟他平等交流了。你看，我读一个 SC 啊 ，NIHIN 总说，大家看懂了吧？主播只拉演员和骂他的人，你们这帮当粉丝的就干瞪眼吧！啊，你看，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你看这又炸出来30米，是不是？跟你说了，我是榨不干的。还有没有什么要说的？没发现我已经把你榨干了吗？你的行为，你把我拉上这个行为，都在嘲讽你刚才说的那句话，你自己在嘲讽你。你还有没有什么要说的？聊聊你的结晶粉啊。你说。聊聊你直播间的结晶粉啊。你说。你直播间开了也很久啊，有很多人从很长时间就天天追随你，你说什么都是对，就哪怕一个认知明显高于你的啊，再讲一些很客观的观点。因为结晶粉啊，你看，哎，对了，哎，这些结晶粉啊，就是想让我上啊就扣1啊，不想让我上扣2，我就继续做。你现在是不是没话说了？没话说你就下去啊，后面等着上麦呢。我有话说啊，有话说赶紧说啊，快点啊，别老重复啊。什么话？快点啊！再见啊，生活愉快啊。我正在看，生活愉快啊。没话说了，硬搁这找话，没话硬找话，那就没意思了，是不是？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点，更多内容请关注护晨风，注意是简体的 ，UID 498697661，切篇内容请关注我护晨风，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 ，UID 90473880，切篇为我个人爱好，非护晨风本人账号，谢谢大家。